这里就是大拼间了哦。哦，这东西怎么掉下来了？大拼间，这边以前应该也有个冰柜，这冰柜咋没了呢？还有这红色的伞，铁门开了。哦，去啊！它下边还有一排小房子了，一直通到保安室。我估计这一排小房子应该是食堂呀，或者说那个休息室吧。这里是老前辈寄存处，这个地方咱们上一集已经来过了。我上一集是晚上来的，这一集是白天。你看白天跟晚上还是有区别的哦。白天看得仔细，这里应该是有个电池的嘛，电池在里边呢。这有个按钮，哎，这是现在天亮看不出来吗？还是没电了？现在看不出来啊。这都属于是高端的那个小区了。你看这金碧辉煌，上面还有把红色的雨伞呢。咦，我发现这个终点站里边这红伞是真多呀。非工作人员禁止入内。哦哟，看这两边一排的这个小车，停着呀。喂，有人没得？嚯，现在外面刮着风了，这里边空哧空哧的。这是一个睡袋哦，黄色的睡袋。哦，你看这龙袍还在呢。但使龙城飞将在，不教胡马度阴山。崭新的龙袍，这边有个小纸片，上面写着意外，6月22日晚。我去，谁呀？应该是在刮风。6月22日晚，这一天对于他们的家人来说的话，绝对是刻骨铭心的一天呀。这还有给老前辈化妆的呢。咦，口红挺热呀。这口红还挺香的。那啊，这里就是大拼间了哦。哦，这东西怎么掉下来了？大拼间，这边以前应该也有个冰柜，这冰柜咋没了呢？还有这红色的伞，铁门开了。哦，去，这红伞挺热呀。看这小车上边铺的这个被子，这么个吗？这是棉被啊啥呀？这边还有一个大换棉袄呢，红色的棉袄。嘿，好脏呀。喂，有人没得？哦，这里是一个告别大厅哦，好大的一个大厅。哇，哇，干啥呀？这么个吗？吓我一跳。按理说的话，这边应该是有个大照片啊哈，这四周应该都是圈圈呀什么的。哎，现在搞东西全都没了，现在变得空空荡荡的哦，就连这里边的公关都不翼而飞了。这个告别大厅里边倒是有个优良把伞哦，这个伞我估计应该不是给人打的吧？他的膀胱，他的膀胱，呀，竹子做的哦，质量应该老好了吧？就是这里边的纸不防水呀，你看这都裂了。这边躺着一个冰冰凉凉的一个关关哦，怎么是倒立着的呀？哎，这里边的那压缩机啊，什么冷缩机啊什么的被人给拿了。这何方的壮士胆子这么大呀？跑到终点站里边卸这玩意儿来了。哎，这里就不需要我多说了吧？红色的桶，还有这么一个台子，这个台子应该是可以转动的。这个台子应该是洁癖室啊，这上边乱七八糟的。这是那个台子哦，这上边怎么还有香呀？还有没有水啊？水已经没有了。哇，这是一堆的架子，还有盒子，都拆下来的。哦哟，这一排排的架子，这里也是老前辈寄存处啊。看到这上面的字了没有啊？无名。哇，说明这个盒子里边之前装的老前辈是无名的呀。看到这儿的时候，其实我有必要给这个终点站的工作人员手动点一个赞呀。
这个终点站是目前以来咱们探过的里边最干净的一个终点站，就是这个终点站里边没有遗留下就是老前辈，哪怕就是一包无名的也没有留下来。这个确实做得好啊，特别人道。而且看他们这样子，这应该不止一个无名的老前辈。他搬走的时候，没搬走之前都给他们有装着盒子呢，搬走之后旧盒子扔了，而且换一个新盒子，这一个盒子也不便宜呢。也就是这边不小心，可能搬的时候不小心洒了一点，但是我觉得这已经是就是在废弃的终点站里边已经是做的非常好了。咱们之前去过一个终点站，不知道在座的有没有印象呀？那大麻袋里边的老前辈堆积如山，那个场面我这辈子都忘不掉啊，太震撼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这个废弃的人生终点站就给大家搞到这儿了啊！咱们山不转水转啊，记得珍惜每一天哦。下期见啊，拜拜。